我们所有身众根基是大德，阿弥陀佛，萨埵耶多尼佛。我们继续来念哦，最后的集合名词哈、哦。今天念的是属于卧室里面哦的所有的物件。那我们昨天念到这个。珠宝盒哈，珠宝盒怎么念？珠宝盒。再一次好不好 ？Jewelry 哦。再一次。Jewelry box。好，来，那第二班先念了好不好？好，哎，这个对哈，来，从这里开始来，第二班开始念。那个铺满整块地板 的地毯怎么念？从哪里开始啦？到底是那一天从哪里开始？这里吧。对。好 ，OK， 那就从这里面来。再一次。好来。好来，这个铺于室内的地面的小地毯。好来，尺寸合适的床单。标准规格的床单。好，支撑床的弹簧结构。这个 ，OK 啊，床架。好来，这个内件的尺寸合适的，的衣橱怎么念？这不能连在一起念哦。好，再来。再一次。好来。再一次。mattress 啊，你们再读一下好不好 ？mattress。好来。好来。来。headboard。看多少箱呢 ？Blanket，blanket 好不好 ？Blanket， 好啦。Electric blanket， 好。Hunger，hunger， 好，再来。Rail， 来。Bed， 来。Double bed， 羽绒被。Duvet，duvet， 再一次。Duvet，duvet， 好来。Comforter， 再一次。Comforter， 好。没有了，再来这一个。Quilt。好了。Mirror。Always mirror。好，等身镜哈。哎，这个昨天没有练过吗？有。有啊。前天练要怎么？好了，没关系的，来，第一班也来练一次好了，来。Quilt。再一次。OK， 来。好来，这个。好来。来再。好来。床架。内件的尺寸的怎么呢？好来。衣橱。好来，床垫。再一次 ，OK， 来，来床头板，毛毯，电毯，好来衣架，挂衣服的栏杆，床，双人床，来羽绒被，来，再一次。盖被，好来，被子，来镜子，好来，好，这个盖被另外一个意思叫安慰者，安慰，安慰架 ，comfort，
comforter 也是安慰者，哦，安慰，来，底下。盖被嘛是盖被，就是你一样就是被子嘛。哎，来，意识所有的物件的英文单字哈。来，第二班来念一下哈。来，牙刷。Toothbrush。OK。牙膏。Toothpaste。好来。Bathtub。哦 ，bathtub 咯。DJ 的 bathtub。哦，哎 ，bathtub。DJ 哈 ，OK， 来出水光 ，Plug hole， 好来 ，Flower，Scale， 啊，称这个体重机刻度比例，好来，肥皂 ，Soap， 肥皂盒 ，Soapdish， 厕所冲水马桶 ，Toilet， 再一次 ，Toilet， 再一次 ，Toilet，OK，、okay, 来，马桶水箱 ，Toilet tank。tank， 我们是 tank 哦，来 ，toilet tank，toilet， 是 toilet，toilet，toilet tank， 来 ，wash basin， 再一次 ，wash basin，OK，、okay, 好来，这里 ，mouthwash， 再一次 ，mouthwash， 吸口，好来 ，Q 版的棉花棒 ，Q-tip， 哦，棉花棒叫 tip 哦，好来。Cleanser， 清洁剂。Cleanser， 好来。Tower，Tower，Tower， 你们头是 Tower 啊 ？Tower，Tower， 不是耳 ，Tower，Tower， 好来，刮胡刀。Razor， 哎。Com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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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Comb，Comb， 对 ，DJ，Comb， 不是 Comb 哈 ，Comb， 啊，好来。Toilet paper。啊，这个厕所的卫生纸 ，toilet paper， 好来。shower。啊，对。plunger。马桶的通水吸把，哦，再来，哎，洗发精。shampoo。再一次。shampoo。来，润滑乳。hair conditioner。再一次。hair conditioner。镜子。mirror。海绵。Sponge， 再一次 ，sponge， 好来，毛巾架 ，towel rack， 好来 ，towel rail， 对，好来，浴室的竹垫 ，bath mat， 对，用 bath mat， OK， 那么塑胶垫，纸滑用的 ，rubber mat， 对 ，rubber mat， 橡胶就是 rubber， 哦，塑胶的 plastic 不一样啊，好来。Be dead， 这做浴盆。Be dead， 好来。Tap， 好嘞。Faucet， 对，水龙头也叫 tap， 也叫 faucet 的两种，大部分比较正确讲是 faucet 比较接近啦，这个比较也可以了，但是一般我们讲水龙头都 faucet 比较多。好来，洗皂机。Soap dispenser， 再一次。Soap dispenser。Dispenser 要叫什么？你没记啊？饮水机 dispenser 有没有？啊 ，drink water dispenser 饮水机有没有？好，啊来，来，连门头。Shower head。再一次。Shower head。好来，洗手台。Sink。晒衣架。Clothespin。Clothespin。Clothes 什么？Clothes 不是 clothespin。好来，这个呢 ？Clothesline。好来。Hanger。Hanger。啊，吹风机。Hair dryer。刷子。Brush。好来，这个洗衣精。Laundry detergent。再一次。Laundry detergent。好。好来，浴巾。Bath towel。towel 不是鹅，你拢读鹅呢奇怪。towel。towel。哦 ，e l 吗？我们有 o 不是耳 towel。bath towel。好来，擦手巾。hand towel。好来，省电冲牙，电动冲牙机。water pick。好来，梳妆台。vanity。
再一次。Vanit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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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道哈，就是虚华的、虚荣的哈。还有空的 Vanity， 好来，一连。Shower curtain。Shower curtain， 哦 ，OK。来，这是第二班的，我们第一班念一下哈，来，底下，从来这个浴室的所有物件，来，牙刷 ，toothbrush， 好来 ，tooth 是什么 ？toothpaste， 好来，这儿 ，bathtub。好来，出水果。再一次。好来，擦塞。就塞子里的。好来，秤棒。哦，秤棒也叫刻度比例的意思哦。肥皂。肥皂盒。厕所。Toilet。OK。马桶的水箱。Toilet。来，洗手台。Wash basin， 不 ，wash basin 都 OK。来 ，wash basin。好嘞，那这个嘞，洗漱口嘞。Mouthwash。好来 ，Q 牌的棉花棒。Q-tip。好，清洁剂。毛巾。对。破案木刀，扁梳，来厕所用卫生纸，好淋浴间，马桶通水洗把，好来洗发精，香铺，好来润滑乳，镜子，来海绵。Sponge， 好来，毛巾架，再一个，好，浴室的竹垫，再一次 ，OK， 好来，塑胶橡胶垫，再一次，好，做一盆 ，Midet， 好来，那么水龙头怎么念？还有一个。好来，洗澡机。Soap dispenser。好来，莲蓬头。Shower head。洗手台。Sink。好来，晒衣架。晒衣架。Clothespin。Clothespin。好来，晒衣绳。Clothesline。啊，衣架。Hanger。吹风机。Air dryer。Air dryer， 好来刷子，对，再一次 ，laundry detergent， 好浴巾 ，bath towel， 来擦手巾 ，hand towel， 好电动冲牙机。好来，梳妆台。再一次。好来，那个浴帘。Curtain。啊，这是浴室里面的哈、哦，我们来看厨房哈、哦。哦，厨房啊，厨房所有的物件哈、哦，英文单字，来，我们第二班念一下哈、哦，来。灯 ，light， 好来，冰箱 ，fridge， 这里 ，fridge， 好来这个 ，refrigerator， 再一次 ，refrigerator，refrigerator，OK，、okay, 好来，啊这个呢 ，fridge， 这个是 fridge， 一般来讲是英国在他们都，这是英国人的口语化。美国没有讲 fridge， 美国讲 refrigerator， 啊，这个 fridge 是英国的口语的 fridge， 哎，来，双门冰箱 ，fridge freezer， 再一次 ，fridge freezer，
Freezer。 好来，冷冻库 Freezer。 好来，擦拭的茶，擦拭的杯盘的抹布，来 Dishwasher。 再一次 Dishwasher。 洗碗巾 Dishwashing Liquid。 再一次 Dishwashing Liquid。 OK。 洗碗剂，来 Dishwasher Detergent。 再一次 Dishwasher Detergent。 哦，这个剂上面刚才有另一个剂，有没有 detergent 啊？啊，这是洗碗啊，洗碗。好，啊，这是洗碗巾啊，这是洗碗剂哦，那不一样哦。来，烤吐司机 toaster。 啊，加一耳变成鸡啊，哈啊 ，toaster 烤吐司嘛，加个一耳就变鸡啊，哦，烤吐司机哈。好，来，螺旋形的开罐器。Corkscrews。 再一次 Corkscrew。 好来，电动开关器 Electric can opener。 再一次 Electric can opener。 好来，开关器 Tin opener。 好来，底下电动搅拌机 Electric mixer。 再一次 Electric mixer。 OK。 啊，那么食物的调理机再一次 ，Fruit processor。 果汁机 ，Blender。 好来，罐 ，Canister。 再一次 ，Canister。 Canister。 Canister。 这个中文叫 Canister。 Canister。 哎，这是罐 ，Canister。 Canister。 好来，再来，主食炉 ，Stove。 好来。好嘞，烤箱 toaster oven。 哎，那么 KK 打 oven， 那我们 DJ 打 oven。 好，好嘞，这个咖啡机 coffee maker。 好嘞，洗衣机 washing machine。 好嘞，烧水壶 kettle。 好嘞 tea kettle。 哦， kettle 烧水壶的媳妇，我们现在很快速，那个烧水一擦，哦，就劲的棍来给它烧水壶，好，哦，那几十年前到现在都没有变哈，哦。美国在欧美国家是家家户户都有一，至少都好几只啊，很方便，一擦哦，可以能几两分钟、两三分钟的棍啊。啊，我们东方都是用温水瓶，他们外国人不喜欢用温水瓶，他们喜欢一擦，就是这个用 K。kettle 的哦，啊，足紧的棍啊，对无吼？啊，若要搁买，因若要搁烧，就搁来热下安就好啊。啊，两三分钟的棍啊，啊，它也不是烧整壶，也是要半壶这样，哎。啊，我们是有这个温水瓶，啊，装在温水瓶啊里。啊，外国人没有这样的，他们没有不习惯使用温水瓶。然后到，但是我上去美国。四十几年前哦，还没开放出国的时候，第一次到美国，哎，开始现在家家户户连旅馆都有放一壶给你，啊，就擦哦，好像我就感觉哇，好神奇哦，怎么这么快，一两分钟、两三分钟就水就滚开了这样，哎，但是想不到经过四五十年的今天，你看还是。台湾我们现在还开始在，哦，大量使用这个，美国在四五十年前就已经家家户户都有的 kettle 就很多了，啊，我们现在才流，好像在流行，啊，这个烧水壶。好来，水草 sink。 再一次 sink。 啊，微波炉 microwave。 啊，来，架子 shelf。 啊，来，壁橱跟碗柜 cupboard。 对，橱柜，再念一次 cabinet。 哎，就昨天有念过。好来，刀架 knife block。 好，抽油烟机 cooker hood。 洗碗机 dishwasher。 好来，来，擦菜板 grater。 好来，厨房纸巾的剪架。来，哦，再一次 ，Kitchen roll holder。 这边 ，paper towel。
OK， 厨房的工作台来。Worktop。好来。Kitchen counter。很好，制香料的架子。Spice rack。好，很好 ，spice 哈、哦。好来，瓷碗架。Dish rack。好，黄炭的套垫。Holder。再一次。Holder。啊，我们的 KK 是读 pot， 我们。第一节是 port 哦 ，port holder， 这个重音在这边。好来，火炉 ，burner。好来，电板 ，cutting board。哦，切菜的电板。好了，再一次 ，cutting board。今天来给我你看会用什么样的功能？好来，烹饪食谱 ，cookbook。啊、哦，这个很简单哦。来，废物处理装置来 ，garbage disposal。再一次 ，garbage disposal， SL 读手哦 ，garbage disposal 哦，你看，这就是将厨房的菜叶啦，碾碎冲进水槽之内，哦，就是，在美国是和尚第一次去美国就发现他们就有了，啊、哦，我们台湾在最近这几年慢慢也有在装置这个菜以后菜箱免个摕出来，它落落的安尼嘎嘎嘎爱得。家里外口烫怎么的？哦，一桶放菜肴的那个水，那个要固定时间来倒啊，那不是说可以让你冲到水锅去，不是的哦。还有高水对不？哦，啊，里面搁铁节塑胶的话，搅碎了之后，哦，它不很碎，那就放，它跑到外面的这种一个草，那固定时间都要倒出来啊，哎，那么他们将这些去做。啊，这个回料啊，做回料有机会，很棒。所以啊，他们都很会，外国人想的都很周到啊，而且他们想的事情都是50年、100年之后都一样，然后到现在也是一样。好像40-50年去美国就有了，就已经有了，很普遍了。然后结果我怎么第一次看的很新奇哇啊，这菜当然嘎嘎没提得掉。啊，用机器，可能你哦，大家咪走一道安尼，唰往四维安尼去外口。啊，你只要住在我们住在大楼，对不对？啊，大楼就有人家固定清洁嘛。每一层楼都嘎嘎的上一堆，足大桶又够大桶的啊。人迄个做那个有机会，他的工厂就来载了，废物利用啊，袂像阮台湾啊，菜较早唔知菜切一拢单掉啊。啊，当个粪扫啊，不然说搞到我爹爹啊，拿去那个垃圾车来的就丢掉，好可惜哦。啊，那以前外国人就已经想得很周到啊，因为很方便啊，又废物利用啊，就是这样子。所以，美国40-50年前欧美用的一些家庭的厨房的一些用具哦，到我们台湾才这几年才流行，所以。你说我们台湾的这些生活的这些器具啦，你看我们差了欧美差了几十年了、啊，差了几十年，你知道吗？回来说，哎呀，咱台湾那人不计较哎，啊，刚刚那发现讲，哎，开始用哇，已经过几啊十年啊。像以前我们啊、在欧美来讲 ，cable 嘛，那时候我们都是用那个电视啊，它是用电视。屋顶又插那个电线，那个架子啊 ，antenna 有没有？啊，往那边边也耍不？哇！在20-30年前，加拿大、欧美地区就用 cable 啊 ，cable 引的 cable 有没有？那、啊、经过20-30年后，我们台湾才改 cable， 哇！我插我们亚洲哈、哦、使用的东西哦，电器方面啊，都落后欧美20-30年。真的是要差好多，所以欧美的住家都是非常的方便哈，科技的产品就是这样啊。哎，来，哎，我们练到哪边去了？哦，这个还没练好，来，热式压缩机怎么说？再一次 ，trash compactor， 来，垃圾桶 ，garbage pail，
爱给你哦，垃圾桶啊、哦，垃圾桶爱给你。你们在厨房要讲垃圾桶，要会讲。你叫有没有？哎，这个东西给我拿去垃圾桶丢。你们要怎么讲？这个东西给我拿到垃圾桶丢。哎，这个丢在垃圾桶，你要改会用功没？啊，来，我们第一般的来练一下哈、哦。来，冰箱的所有的。来，灯，拿来冰箱，再一次，拿来冰箱，再一次，再一次 ，OK， 啊，双门冰箱，再一次，热，好来，这里冷冻库，好来。擦拭杯盘的抹布 ，dish towel， 在这里 ，dish towel， 啊，一个是 d t， 一个是 dish， 好了，洗碗巾 ，dish washing liquid， 再一次 ，dish washing liquid， 好来，洗碗剂 ，dish washing detergent，dish washer detergent，dish washer detergent。好来，烤吐司机。Toaster。好来，螺旋形开罐器。Corkscrew。再一次。Corkscrew。你刚才不是改过的吗 ？Corkscrew。是 Corkscrew 哈、哦。哎。好来啊。电动开关器来 ，electric can opener， 再一次 ，electric can opener， 好来，开关器 ，tea opener， 电动搅拌机 ，electric mixer， 哦，对呀 ，mixer，ins 那是 ks 嘛 ，mixer， 啊，我们可不到练哦 ，mixer， 啊，要顿点 ，mixer， 啊嘞。好来，这个食物的调理机。再一次。好来，果汁机。好来，罐。canister。canister。好来，来这个主食炉。stove。stove。为它的 stove。Cooker， 哎，对，好来，烤箱呢 ？Toaster oven。Oven。啊，这边呢 ？Oven。好来，咖啡机 ？Coffee maker。Maker。哎，那么 trouble maker 问题制造者啊，哎，来洗衣机 ？Washing machine。好来，烧水壶 ？Kettle。还有嘞 ？Kettle。水槽 ？Sink。好。微波炉 ，microwave， 架子 ，shelf， 好，底下壁橱 ，cupboard， 好来 ，cupboard， 橱柜 ，cupboard， 再一次 ，cabinet， 咱们他不要个视频的 ，cabinet， 好来，刀架 ，knife， 好来，抽油烟机。来，洗碗机 ，dishwasher， 擦菜板 ，grater， 好来，这个厨房纸巾剪架 ，kitchen roll holder， 好来，后面 ，paper towel holder， 哦，过来，厨房的工作台 ，worktop， 来 ，kitchen counter， 来，这个制香料架。W rack 吗？哦，再一次。Spice rack。好来，是碗架。Dish rack。防烫的套垫。Pot holder。Pot holder。Pot holder。两段或者重音在这边。Pot holder。Pot holder。哎。
啊，来，火炉 burner， 切电板 cutting board， 好，烹饪书 cookbook 的食谱了哈，废物处理装置来怎么说 garbage disposal， 再一次 garbage disposal， 好，等一下，垃圾压缩机 trash compactor。Compactor， compactor， trash compactor， 好来，好来，垃圾桶 ，garbage pail， 再一次 ，garbage pail， 好，底下，冰箱所有物件的英文单字。来，使门可以维持开启的物件的门挡叫什么？ Door stop 第二半的来。Door stop。好来，冷冻浴室的冰箱门。Freezer door。好来，奶油的放置区。Butter compartment。啊，对，好来，乳制品放置间。Dairy compartment。这题 Dairy 就是乳制品啦、而且牛奶嘛也在啊，乳牛奶牛也嘛在泔水里哈、Dairy 就是奶牛、乳牛或是乳制品或牛奶都可以用这个字啊、大部分这个字都不是做乳以乳制品解释最多的哈、乳制品 Dairy、compartment 就是乳制品放置区哈，还有冷冻区呢，这个叫区了。好来 ，freezer compartment。好来，那么冰箱隔间 ，freezer compartment。好来，温度调节装置 ，thermostat control。再一次 ，thermostat control。thermostat 啊，但是 DJ 应该。Thermostat control， 它这个打个 stop。好，来再一次。Thermostat control。好，再一次。Thermostat control。来，那个储存区的冰箱门。Storage door。再一次。Storage door。Storage 不是 storage， 要 storage door。好来。Storage door。架子。Shelf。能架 door shelf， 来护栏 guard rail， 把手 handle， 再一次 handle， 好，除肉区 meat keeper， 好来支架装置 shelf channel， 再一次 shelf channel， 好来玻璃盖板 glass cover， 好来保鲜储藏格 freezer， 好来。这个磁性的电什么？电板是吧？好，来。Magnetic gasket。怎么念 ？Magnetic gasket。再一次。Magnetic gasket。对 ，magnetic 就是磁器、磁性，哦，磁极啊、哦，磁。这里磁啊、哦，磁性磁极磁有磁性的那个极哈、哦，magnetic 重音在这 magnetic gasket 啊、磁性电件呢、电圈呢、电圈啊、电圈 gasket 啊，来那边来拖蛋拖 ，H-ray， 再是 ，H-ray， 好来冰块盒。Ice cube tray， 再一次。Ice cube tray， 这 cube 只是立体意思哈，立体的哈，有立体的叫做 cube 啊，所以再念一次。Ice cube tray， 好，对，来拉下来，我们第一班来念一下。来，第一班的哈，念一下啦。我就不讲了哈，门挡，好来开始。Door stop。好，那个。
冷冻浴室的什么门 freezer door。 好，来，哪有放置区？好，来，乳制品放置区 dairy compartment。 OK， 冷冻区 freezer compartment。 冰箱隔间 refrigerator compartment。 温度调节装置因为这种哈，这种属于这个去，属于什么装置的哈，机械的装置，有时候他们的音哦，有时候是不规则的哈，是不规则，所以有时候你要照我们的配对，有时候很多字是不大规则的哈，好来，储存区的冰箱门 ，storage door， 再一次 ，storage door， 好，架子 ，shelf， 好来，门架 ，door shelf， 来，护栏 ，guardrail， 把手 ，handle， 好来，除漏区 ，meat picker， 好来，支架装置 ，shelf channel。玻璃盖板 glass cover 好来，保鲜储藏格 crisper， 好来，磁性垫圈，来怎么念 magnetic gasket， 再一次 magnetic gasket。 OK， 好来，托弹托 x-ray， 再一次 x-ray。冰块盒 ice cube tray， 再一次 ice cube tray， 对 ，OK， 以下，主食方式的英文单字哈，这个你拢爱，您这一定爱记哦掉，我你要教会你会用，唔知要哪沟通，我唔知，要叫伊滚啦，要煮啦，要炒啦，要煎啦，你哪会晓？来，削皮第二班的来。peel， 切片。slice， 摩擦。grate， 倾注灌倒倒茶的倒啦，或是倾泻啦，哎，这个也可以当倾诉哦。我有什么一组啊，可以倾诉给人家听，也用这个哦。来念一下。pour， 对，还有混合。mix， 好来，用于搅拌蛋的。whisk， 好来。搅拌蛋的搅拌器的啊，这是搅拌器的哈。来，再一次。煮沸。boil。油煎。fry。滚动。roll。搅拌。stir。小火慢慢的煨，是吧？哈。simmer。再一次。simmer。好，来，水煮蛋。poach。OK。烤。bake。这边烤，还有烘烤、烘焙叫什么 ？roast。好来，炙烤、热烤，用烤架热烤的。哎，这都要懂哦，要懂。这是主食的方式哈、哦，既有红血，都没赶快。来，我们第一班的练一下啦，削皮 ，peel， 切片 ，slice， 摩擦 ，grate， 灌注 ，pour， 混合 ，mix， 搅拌蛋 ，whisk， 啊、哦，搅拌蛋的搅拌器的哈、哦，这是搅拌器就对了。再一次 ，whisk， 好，煮沸 ，boil， 油煎。滚动 ，roll， 搅拌 ，stir， 小火慢煨 ，simmer， 来水煮蛋 ，poach， 烤 ，bake， 烘烤 ，roast， 好来，这个用烤架子热烤的叫什么 ？grill， 啊 ，grill， 啊，主食方式的稍微记一下哈、哦，削皮啊、哦，你要给我会用，你要削皮哦，这个要削皮哦，菜龟你。那个菜龟你都要削皮哦，吼，啊，无当唔知影规个切出来煮哦，啊，有会爱削皮啊，给讲吼，哎，来，底下，水果的英文单字哦，我，来。第二班的来。柳橙
Orange。 柑橘 Mandarin。 哎，这个又叫什么？北京话。Mandarin。 哎，大家用这里哈。Mandarin 就是北京话，华语哦，叫 Mandarin 哦。那也当做柑橘哈，你看。对吧？这起来英文实在很好笑哈、哦。这个是 Mandarin 就是中国话、北京话、华语哦，啊、也叫柑橘。好来，橘子。Tangerine。哎 ，Tangerine 啊、哦、，Tangerine 啊、哦。来，葡萄柚。Grapefruit。葡萄。Grapes。无花果。Fig。苹果。Apple。凤梨。Pineapple。啊，莲雾。Rose apple。哦，另外莲雾、哦、，Rose 是什么？玫瑰。对，玫瑰的苹果叫做莲雾哈，加好笑哈、哦。Rose apple， 好来。再一次，pomegranate，大家读的米 ，pomegranate， 两个一都要读一 ，pomegranate，pomegranate， 啊，这个是不规则的，没有办法哈 ，pomegranate。Pomegranate， 跟石榴啊、哦、，pomegranate。Pomegranate。好，洛梨。Avocado。啊，爱读啊 ，avocado 哦。我那和尚爱小孙女吼，煮食啊，都爱今年为着啊，一开始的，我妈妈较早拢出世就开始学食这個。哦，出世只冷暖哦，最爱食的。啊，啊，免温大锅的面安尼。哦，你说囡仔就想要食阿波卡多，阿波卡多。好嘞，柚子。哈密瓜。哈密瓜。来，椰子。DJ 叫做 coconut。coconut。啊，安尼 KK 叫做 coconut， 都不一样哈。哎 ，coconut， 哎，两个都是 coconut， 就是 DJ 啊。好嘞，苹果。melon 对 melon l a o n d melon， 好来，香蕉 banana， 再一次 banana， 不要糖面哦 banana 哈、哦，好来，红毛丹 rambutan， 对，就 rambutan 就这样读啊 rambutan， 再一次 rambutan， 好来 loquat， 再一次 loquat， 对 lo kuwa ku kuwa ku kuwa ku loquat。提拔，再一次。Loquat。好来，桃子应该会念吧。Peach。再一次。Peach。梅干。Prune。Prune。好来，梨子。Plum。哎，这个 prune， 这个 plum 哦，爱搞清楚哦。Prune 就是梅干，梨子，梨子叫 plum， 这个它读 run 有没有？啊 ，prune 一不读 run。好来，木梨。Queens。Queens。啊，我用你 Queens 来，皇上，哎，杏桃 ，apricot， DJ 音标，哦，它 coat，apricot， 你 KK 是 cut 没错，但是 DJ 就是 apricot， 啊 ，apricot， 啊，来，西瓜 ，watermelon， 啊 ，watermelon， 来，樱桃 ，cherry， 蓝莓。Blueberry， 覆盆子 ，Raspberry， 再一次 ，Raspberry， 来，草莓 ，Strawberry， 再一次 ，Strawberry， 好来，蔓越莓 ，Cranberry， 好，很好，柠檬 ，Lemon， 来 ，Lime， 你知道 Lime 又叫什么呢？又叫菩提树，那么菩提树又另外一个叫 People 叫菩提树。也叫波，另外是用印度翻过来 body tree， 哦 ，body 的菩提，他们用梵语翻过来，啊，这正式叫做 people 的菩提是 P I P A L， 啊，这个也是另外一个 lamb， 所以是另外也它也可以称为菩提树。好、哦，英文呢是足乱的力量哦，这俩刚开始要改回足含的，
很喜欢 mandarin 那个中国话来当做柑橘啊，我说那边西湖油呢，都没有办法，这个英文哦，有时候这个很多的解释啊，哦，来，我们来，母再念一下 lime 哦 ，OK。火龙果 dragon fruit 再一次 dragon fruit 好来 raisin 多饿哦这头再一次 raisin 哦齁那头就 raisin 哦 raisin raisin 应该是正常我们是 rye 没有错了哦 sin 头就是 sin 也说 raisin 但是不是这样子 raisin 你说水果的英文就是很不规则 你自己要去记你没有办法用我们的配对音的规则 去读它的哦，没有办法，因为水果就是这样，没有办法。很多是有当地的用当地的他们原来的方言来翻作英文的，所以它变成没有办法规则性的。哦，我们要注意为什么这些水果太不规则了？因为用拼音说荔枝这边那种规则，你跟他讲，那我哎荔枝是来。哦 ，K 跟 D 这不一样哦，哈，你们读看看，你们例是怎么读 ？Lighty， 但是 KK 是读 Lighty， 哦，阿德仔，所以就是没有规则，阿加工是荔枝嘛 ，Lighty， 啊，荔枝就用我们的中国话拼过来，荔枝 Lighty， 啊，哦，像那七国也是啊，纽西兰这种纽西兰他们的当地的名称叫 Kiwi。就是奇异果嘛，就是他们当地种的啊，哦，那个就这个，好嘞，木瓜，帕帕呀，啊，帕帕呀，这嘛不是英文呐、啊，这嘛是原来生产国家的那个国家的语言，好嘞，啊，就你挖多迄啰，啊，对，枣子，百香果。Passion fruit， 哎、欸，恁其他是拢不爱念是吧？拢那反正是我听是两个念念。Passion 是什么？对，热情、情谊哦，哦，啊，很热情的水果叫做百香果，安得给你啊哈。有了百香果怎么说？哦，非常热情的水果，我知道。Passion fruit， OK， 啊，芭乐干什么呢？芭乐。再一次。芭乐。芭乐。Guava 好来，荔枝，荔枝，好来，奇异果，好来，山竹果 ，mangosteen， 对 ，mangosteen，man， 这不能涂面哦 ，mangosteen， 其实这个都是照当地的生产的名称去翻过来 ，mangosteen 啊、哦，杨桃 ，carambola。再一次 ，carambola。再一次 ，carambola。好，念对了哈、哦。来，芒果 ，mango。再一次 ，mango。有没有芒果？也是用中国音翻过来，芒果 ，mango。有没有？嗯，用中国音翻过来，芒果。啊，来，龙眼 ，longan。longan 龙眼嘛是翻过来 ，longan， 安尼我多你不可能英文翻的跟我们中文都完全一样嘛，所以龙嘛哈 ，longan 用眼睛，这眼它没有办法拼了，啊就用 gan，longan 龙眼，好来柿子 ，persimmon， 好 persimmon 哈、哦、这个 persimmon 好来甘蔗 ，sugarcane， 好来荆棘 ，kumquat。Kum 它的 Kum， 科乌库阿夸 ，Kumquat， 好 ，Kumquat， 好，菠萝蜜 ，Jackfruit，Jack 是什么 ？Jack 是不是啊？夹克的水果，好像要有个夹克链要给它拉开来这样夹，啊，还是好像这个你要去联想的，好嘞。再次，菠萝蜜。Jackfruit。榴莲你们都会念的吧 ？Durian。Durian。Durian。好，大概啊，水果都是这样哈、哦。
第一班要练好哈、哦，好像有一点难度吧哈、哦。好嘞，柳橙 ，orange， 柑橘 ，mandarin， 摘次 ，mandarin， 哦，又叫华语北京话，好来 ，tangerine， 摘次 ，tangerine，tangerine。Tangerine 就 rain 嘛，哈 ，tangerine 橘子，啊、哦，其实我们讲 orange 啊，讲橘子啦，啊这个橘子啊，啊叫用叫用 tangerine 是橘子，啊这个柳橙个不一样了哈、哦，哎，来葡萄柚 ，grapefruit， 好，葡萄 ，grapes， 无花果 ，fig， 再次 ，fig， 啊 fig 哈、哦，来苹果。apple 凤梨 pineapple 莲雾 rose apple 石榴 pomegrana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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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种读作啊 ，me 加 a 种读 e pomegranate pomegranate 好来，洛梨 avocado 啊，柚子。Pomelo， P O， P O， 它的 pa， 这里它我们没有规则了哈。Pomelo， Pomelo， 好来，椰子 ，coconut， 不要它 coconut 哦 ，coconut， 好来 ，coconut， 好来，甜瓜 ，melon， 好来，香蕉 ，banana，banana， 嗯，来，红毛丹。照这样读 ，rambutan， 来 ，rambutan， 好来，枇杷 ，loquit， 好来，桃子 ，peach， 梅干 ，prune， 再次 ，prune， 梨子 ，plum， 木梨 ，quince， 再次 ，quince， 好来，底下，杏桃。再一次 ，apricot， 好 ，apricot， 好来，好来，西瓜 ，watermelon， 哎，等 watermelon， 好来，樱桃 ，cherry， 蓝莓 ，blueberry， 覆盆子 ，raspberry， 再一次 ，raspberry， 它是 raspberry， 好来，草莓 ，strawberry， 再一次。Strawberry 啊，蔓叶莓 ，cranberry， 很好，柠檬 ，lemon， 你是 lemon， 我是 lemon， lemon， 哎 ，lime 就也叫菩提 ，lime 叫也叫菩提是，啊，来，火龙果，啊。啊，就是 dragon 什么？龙嘛，龙的果嘛，啊，火龙果。啊，再一次。dragon。好来，葡萄干。raisin。好来，木瓜。papaya。好来，枣子。date。百香果。passion fruit。芭乐。guava。好来，荔枝。lychee。奇异果。kiwi。山竹果。Mangosteen， 好来，杨桃 ，Crambola， 菠萝，好来，再次 ，Crambola， 好来，芒果，好来，龙眼，时间到，我知道，念完了，来，啊，柿子 ，Persimmon， 好来，甘蔗。好来，荆棘 ，concrete， 好来，菠萝蜜 ，jackfruit， 好来，榴莲 ，durian， 好，时间到，阿弥陀佛。